亲爱的美乐家伙伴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资深总监林美玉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分享的产品是我们美乐家几款的精油以及艾维健。好，画面上大家有看到了哦。好，这是超棒的感冒咳嗽配方哦。各位呢，平时感冒的时候，应该去耳鼻喉科看医生，看完医生再帮你看完之后呢，如果有咳嗽或者是喉咙不舒服的时候啊，就会请你到旁边去用蒸汽蒸喉咙。应该有大部分的伙伴都有这样的一个经验哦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有了美乐家纯植精油，我们可以解决咳嗽还有喉咙不舒服的困扰。不过呢，在分享之前，我还是要特别讲一下，很严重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先看医生。芳疗呢，它是辅助疗法，那么大家可以试一下。我用这个方法试过非常多次，效果非常的好哦。好的，那画面上大家看到的这个配方呢，首先水氧机加入100ml的水。加进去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加入什么呢？哪几款精油已经秀在这个画面上了，就是尤加利精油、佛手柑精油、茶树精油以及雪松精油各3滴。那么这几款精油呢，它们在抗病毒、抗感染的能力是非常强的。那怎么使用呢？水氧机这个水蒸气哦，那跟我们那个这个看耳鼻喉科的那一个蒸汽，其实是真的是很像的哦，各位应该有画面哦。好，那么水氧机打开了之后，好，那我们把这些精油都加进去了之后呢，这个对准喉咙跟鼻子，那我们用喉咙跟鼻子呢，大力的吸气2分钟，我们这样吸气，然后呢吐气，吸气吐气。2分钟之后，我们休息2分钟，然后呢再吸2分钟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就会感受，这个咳嗽呢已经减缓了，那痰呢也变少了。不过这里要特别跟大家提醒的就是，如果干咳的时候，就要把尤加利拿掉哦。我再讲一遍，干咳的时候呢，就要把尤加利拿掉，因为呢，这个尤加利呢，它是这个祛痰的大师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是干咳的时候没有痰哈，那用了尤加利反而会有反效果。好的，另外分享我们画面上右边的艾维健，一日这个3颗呢，相当11颗柠檬维生素 C， 并且含有维生素 E 的艾维健。在平时呢，我们这个保养的时候，一日是3颗哦。那这个艾维健它拥有 Oligo 包覆技术，可以有效提升矿物质吸收率，同时保护维生素 C 以及 E 不易被破坏。另外呢，我们在艾维健当中有添加了紫锥菊，可以有效的提升免疫系统。那么在感觉有感冒症状的时候呢，记得早中晚各3颗。跟大家分享哦，如果你是一开始的时候，那这个感觉要感冒的时候，你早中晚各3颗，那就会有这个感受到，诶，这个感冒的症状呢已经减缓很多。那如果已经感冒了，你一边用药的同时，那么也同时使用艾维健，早中晚3颗，大概2到3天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你可以提早好先在有感觉的时候就先使用，那可能呢就不用去看医生。那在这里呢，也要提醒大家一件事情，就是艾维健呢不能一天这个长年度哦，每天哦，就是1年4季都使用它哦。因为呢，我们的免疫系统你不能整年都一直在提升它，一直在提升它。好，所以我们要趁秋冬的时候，各位记得在秋冬的时候呢，每日3颗，连续吃2个月。那所以这个刚刚提到的哦，就是在秋冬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把免疫系统建构好。我们现在冬天还没有过，虽然春天已经将近要来临了，不过现在呢还可以赶快这个把艾维健买回来补充。好，那相信这个配方分享给大家之后，如果你使用了有感觉，我们也可以帮助身边更多的朋友。那么以上呢是我今天的产品分享。那谢谢大家的聆听，我把麦交还给我们主持人 Roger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